蔡明宏先生所演唱的歌曲呢，哇，也是跟酒有关系的，就是再回干纪委。我们欢迎蔡明宏先生。蔡明宏先生带来这首好听的歌曲，接下来我们的卫冕者蔡小虎先生要演唱这首歌曲。刚才在后台教老半天，乐尔凡才学会可怜软灰再会吧。来，我们欢迎蔡小虎的演唱。虽然是无关你把你来分离，一旦被风吹散去，好分无了时，是何人着伤心泪，孤单到又要看成绩了，再来吧！挑战者，一个灯，两个灯，三个灯，四个灯。哎，卫冕者是一个灯，两个灯，三个灯，四个灯。哦，这次又是同灯哦。来，挑战者十九、二十、二十一、二十二分喽、哦！真是难缠啊！十七、十八、十九、二十、二十一，再来，二十二。哎呦，下个礼拜还要再比哦。好的，下礼拜先在高雄打完了再来。好，那么期待你们下个礼拜啊，你们两兄弟呢能够把更好听更动听的歌曲拿出来给我们欣赏啊。好，谢谢你们，请先回座。谢谢蔡明宏，我们也请我们的卫冕者蔡小虎登上卫冕者宝座。